首先，用4号内六角松开下导的罩右侧2颗螺栓。用4号内六角松开下导的罩左下方螺栓。用4号内六角松开下导的罩中间螺栓。使用14号套筒松开发动机左下方方油螺栓。使用14号套筒松开车架底部方油螺栓。使用干净棉布将2颗放油螺栓清洗干净。用14号套筒将2颗放油螺栓打紧。请参考 GT320-R 更换机油教程，添加 1.6 升机油。使用4号内六角打紧固定下导罩的4颗螺栓。